老板，您明天开会的表给您找到了劳驾的黑水鬼，一起来看一下喽。这款你就说爱不爱吧。明天开会啊，带它项目必须谈成哈。这一款相对绿鬼来说呢，更适合您日常佩戴一些啊，没有那么高调哈，相对低调一些。陶瓷外衬的声音也是相当清脆的哈。镜面是一个蓝宝石镜面，防刮防触呢，完全不会刮花的。起针的细节呢，做的都是相当到位的哈。钢带是一个904L 钢的哈，完全不会硌手，后面也是有一个拉丝工艺的背板。这款你就说有没有爱呢？小卡小袋原厂包装全都有，还有其他喜欢的老板，快来找我吧。